哇，这里一个这么大了啊！这个再找找看，应该比这个更大了。这个成竹的，它比较浑浊一点；没有成竹的，它比绿色比较绿。这个拿回去炒一下，很好吃。这个还没成竹，颜色比较绿。这个熟的话，颜色比较红一点。好了，这个拿回去炒。大家好，我大姐。今天浪有点大，什么也不做，专门到海边来捡一些海螺回去。好了，现在开始炒了。这个有肉的可以啊。这个海螺个头就是差不多这么大。这个是有肉的啊，这个是跟野生鲍鱼啊。哇，这里一个你看，这一个好几个啊。这个是马蹄螺，有肉的啊。这也是马蹄螺，这也有一个。哇，这条鱼！哇，绿的很！哇，这爬到这下面来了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只石头蟹，在这边。个头不大，哇，一只母的，我就不要去炖它了。哎，这里就是，哇，个头挺炫的啊，个头这么久我就不要啊。捡这个海螺，大家看，今天出来了也好几个钟头，时间的这些，就是小的我不想把它捡起来，就是捡大了一点了。我看看这里一个这么大的，你看这一排都是小的。如果要把这个全部的小的都拿回去，可以赚了一大桶。我今天就不要把小的带回去。现在海水已经涨潮了，我就回去了。海螺也不能吃的太多了，吃的太多会拉肚子。因为这个海螺也比较冷，我拿这些回去够吃了。边走边回去。哎，已经到家了啊！现在把这些都拿去煮一下，就可以吃了。现在可以把这些螺煮了啊。煮这个螺的话，要跟冷水一起下去，要是开水的话。一下子弄下去，这个等下会跳不出来。好，现在可以吃了啊。这是今天刚刚捡回来的海螺啊，拍地瓜球啊，这个拍地瓜球很好很好。开机。看，没了，好，剩我们两个人喝着有半斤白酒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，下个关注，点赞，拜拜。